好，我这边再补充一个，就是在 explosion 的时候，可能有时候我们会加上那个音效，哦，那你怎么去处理这个音？就是爆炸的时候砰的那个音效啊，哈，那我把 explosion 再开起来一下哈。在这个专案里面呢，其实我们另外有一个，应该有声音吧？看看。哎，好像没有声音哈。没关系，我把一个声音先拉过来放一下。哦，稍微做一下给大家看那个声音怎么处理了哈。好，这边呢，我刚刚放进来一个 sound。哦，这边我有放了一个 sound 进来，在这边哈。那声音的话呢，当然这个声音其实不是很大声的哈。好，大概声音像这样。哦，这样的一个声音。好，那如果说你要把音效放进来，要怎么做哈？我们就是在这个 explosion 这边，哦，再加上一个 add component 哈，然后 audio source 这个声音的来源哈，然后你只要把这个声音，这个声音的部分呢哈，放到这个 audio clip 里面，这样。那对我们来讲，并不是说并不是说一定要有一个 loop 去做，因为爆炸就一次了哈，然后是启动的时候呢爆炸哦，所以我们就是 play on awake， 好，然后这个 loop 不要勾，哦 loop 不要勾，好，那我们执行的时候就会有个声音出来哈，哦，就会有个声音出来这样哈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子这个就是加上声音哈，那当然就是其他的物件，如果说你要搭配声音的方式哦，当然也可以这样来做，类似这样的哦，类似这样。好，这是补充音效的地方哈。